娱乐圈是个很诱惑的地方，俊男靓女不计其数，因此很多富二代也加入其中。萧亚轩的家庭背景也很不错，萧亚轩也是名副其实的富二代，他的母亲曾是远超国际的董事长，不过在5年前已经去世了。萧亚轩1979年出生于台湾桃源县，99年发行首张同名专辑，销量超过50万盒，曾获得全球华语唱片最高销量艺人奖、全球年度销量最佳华语歌手，代表作品有《最熟悉的陌生人》《突然想起你》《爱的主打歌》《一个人的精彩》等，被称为娱乐圈的小天后。但这位天后的童年并不快乐，父母离异导致萧亚轩从小生活在单亲家庭里，母亲无疑是个女强人，通过不断努力终于获得亿万家财，终于让萧亚轩他们姐弟俩过上了幸福的生活。不幸的是，萧亚轩的母亲在几年前去世了，但留给萧亚轩十几亿的遗产。如今快40岁的萧亚轩还是单身，但是了解萧亚轩的粉丝都知道，她的感情经历却很丰富，交过很多男朋友，但这些男友有个共同点，就是都比萧亚轩小很多，是典型的小鲜肉。年轻时的萧亚轩很美丽，可以吸引很多小鲜肉，如今将近40岁的萧亚轩没有了以前那种妩媚，也不再漂亮了。网友留言称，属于你的时代已经过去了，还是找个好人赶紧嫁了吧。